暖暖十门溪，咱来故事看吧嘞。空中好朋友收听的节目是江苏主持暖暖十门溪。咱这个节目内容是来自马哈，也就是西利囡仔廖美华小姐创作的绘本。足久以前有一间三合院。绘本内底的画面，咱特别邀请台语路共学团这个协会妈妈甲因的囡仔来讲予大家听。今仔日要来为咱讲绘本的这对母仔囝，是来自台北市的美华甲伊两个囡仔阿云，也佫有阿婷。欢迎空中好朋友做伙来欣赏。教囡仔讲母语，教爸母话传落去。台语路共学团故事讲不完。大家好，我是美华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婷，我4岁。好，阿婷，咱今仔日要来讲放学了后，你拢要创啥？你敢会当甲咱大家分享？你即摆有去幼稚园对无？毋对，你即摆无去哦？是安怎？因为妈妈请假，还佫有咱同学有去咧毋知影讲的，人有着去咧中国飞啊。哦，对啦，你即摆拢无去啊？你进前有去幼稚园，佮有咧去幼稚园的时阵，你放学你拢咧创啥哈？我有当时咧请了后，就骑奥多摆啊。上桥都歹。爸爸载我坐后壁，来去食饭啦。遮济济是吧？对就转来厝啊哦。对，敢有去耍？无，无哦，是安怎无？因为我无讲，哦，你若有讲咧，你会去倒位？我毋知。佮毋是会去公园？是安尼你去公园拢耍啥？拢跟像我讲海天树，佮有无？佮有乌花。乌石头啊，看有啥物花石，还是有啥物贝壳花石，还是有啥物贝壳。哦，你敢知影较早的时代啊？伫农村时代啊，因若是放学了后啊，嘛会做足侪代志的呢。亲像放风吹，你敢去放风吹过？捌捌啦，你甲咱讲一下好无？你甲送去伫倒位放风吹？伫马坎顶啊，讲后昏去，跟妈妈跟爸爸。哦，你会晓放袂？会。你敢有介意放风吹？有一点点啊，普通。普通哦，安怎讲？就是有一点点啊介意，有一点点啊不介意。你介意的是啥？我介意的是，我变个母牙啊。你感觉放风吹会互你感觉你家己变做母牙？毋是。啊无咧？会感觉我想要跳去放风吹遐家己咧，下片个我要去小花园跟外太空。你用妈妈跟爸爸到顶帮我，看起来个好讲，了个甲我抢起来，下边个我是风吹，真好耍，你拢会想这是吧？对啊。亲像有诶啊，伊个会去掠鱼啊哦。我嘛有看过掠鱼啊。是哦。是伫马坎顶有鱼啊遐。因安怎掠？你看过人安怎掠？就是用一个钓竿，佮用一个手机，迄个钓竿用讲就去写红个绿灯，伊伫下骹，咱伫悬顶。哦，对，因为咱住诶遮边仔有一条新店溪对无？毋过新店溪敢有法度落去？有啦，较少人咧落去啦。就是人是去遐钓鱼啊，对无？对。对吼，像较早啊，就会用畚斗。畚斗是啥物意思？畚斗就是你扫帚扫的，用畚斗甲伊收的安尼。有的人用畚斗去掠鱼，可能就是伫咧溪仔边较浅的所在较好掠。
啊，有诶，佫会掠虎溜。你敢知影啥物是虎溜？毋知毋知吼，即摆较少看，连我嘛无看过咧。伫较早迄种农村时代，有较济是安尼。啊，你敢会去阿嬷因兜耍？较少，较因为即少。摆中国飞扬，惊有中国飞扬去坏掉，我惊会互话着，着因为有高铁，有可能会有中国飞扬的人去高铁遐，惊会去坏掉。哦对，因为咱若是要转去阿嬷因兜，啊，着爱坐高铁去台南对吧？啊，咱搭台北，所以就较无方便啊。咱离青年公园搁近啊。对，好，安尼今仔日放学的即个分享，咱就讲到遮。啊，你敢阁有啥物要甲大家分享的？无，无，好，安尼甲大家讲再会。再会。台语好保守，咱着加减扣，扣若会招着，较好扣选择。台语好保守。今仔日的绘本故事讲到放风吹。过去有一寡甲放风吹相关的乐器仔话，这部上来去，咱邀请家己资深的台语专家萧凌春老师来甲大家分享。哦，放风吹，即摆还咧放，好个在，无失去吼。咱要看一个词是毋是常用词，来找俗言语还是歌册，都找着啊。像讲放风吹，俗言语有讲，门窗骹放风吹，结骨话后壁唱啥物？袂清。咱放风吹爱甲迄个风吹冲上天啊，吼。啊！你门窗骹放风吹，当然袂清。啊，讲有钱的，较早要放风吹无简单的，即摆放风吹若较讲究的嘛，足贵的呢。讲有钱的放风吹，无钱的放西纸。当然，这嘛是警惕啦吼。啊，讲放西纸，毋是放西的纸，是放西纸，是西纸摕来放。西纸另外一种讲法，叫粗纸。今仔日的故事内面有讲到吊亭，其实这个吊亭的亭用途非常的宽，差不多所有的广场，咱台语拢会当号做亭。亭是足侪种亭啦吼。其实萧烈宏有写一个盐田，盐田儿女。盐田其实咱台湾话，我毋捌听过盐田的，拢讲盐埕，盐埕。埕咱台湾话偌济种埕咧，迄济啊，济甲我若念我头，就可能对天光啊。我大约念者大埕、大洲埕、公厝埕、外埕、田埕、石埕、车埕、皮埕、壁屋埕、门口埕、门埕、前埕、后尾埕、后埕、阿门土埕、厝埕、经埕、经庙的头前，迄大埕叫做经埕。叉埕、黄埕、黄啊、布黄啊的埕，草埕、草啊的埕，深井埕、九埕、丢埕、切仔埕、土埕、运动埕、望埕、望球埕、庙埕、坡埕、庄仔埕、头前埕、骹球埕、拍击埕、滩、下里滩、下里河、滩埕、篮球埕、蚵埕、盐埕，足侪拢是埕，咱无迄个讲盐田的迄个想法啦吼。上尾有一字号做八，这个八毋是干那八元，
佫会当爬鸡。过来一个爬树的爬树的爬，真正误会就是爬悬起才是爬，其实爬落鸡嘛算爬。我要利用这个机会，先煞来甲大家解说一下。咱知影台湾话有一句话，讲这囡仔真贤，爬悬爬鸡，伊爬鸡嘛是爬呢。所以真正误解讲啊，爬就爱爬山、爬悬、爬楼梯才是爬，其实爬鸡。所以爬，若要老实讲，应该是甲华语的爬上爬下，爬悬爬起较晏，毋是干登尔。那爬若是翻做登，就是干那爬悬尔。所以讲，教囝学修，毋教囝爬树。爬树是爱爬起哩，嘛爱爬落来咧，毋是干爬起哩啊。鸟爬树毋正高，哦。你看咧，真冷霜，水牛食草顺残花，乌树牛仔来做伴，脚只顶徛咧看关山，美丽岛，美丽的咱台湾。看咧，雨丝香，暗顿吃白烟闪闪，五树山孤红的hen，金石脚，月娘出遐顶。